观众朋友，大家早！今天是十二月初三，古历十月二日，欢迎收看早起新闻，我是蔡佩音。中国大陆空气污染有些警报，礼拜六官方在79个城市发布着雾霾的预警，当地民众健康受到威胁。这雾霾是来影响到规个天顶，民众爱来挂嘴安。伫顶礼拜五，中国大陆六个座车城市发布上严重的红色空污的预警，73座属于第二级的感染性的预警。根据着大陆环境监测总站的数字，北京 PM2.5 观测标准5.5倍。每年寒天因为烧煤炭，使得着空气及污染严重。政府单位也在扩大采取应应的措施。在大陆广州杨海红一家人农户低龄障碍，只捡真侪物件，堆满三层楼的公屋，还佫有臭味。住者今年六月当年初勘的时候，发现着因的困难，来替因进行三届的大摒扫。三层楼十个房间，杨海红一家人这么多年所捡的物件全部塌地顶，涂骹还阁拢是鱼塘顶顶的动物内脏。这是为流浪猫啊、狗啊所准备的食物，这么多年拢唔捌清理。明白啦，有蚊子，有老鼠，很多苍蝇很多，我进去还没到那个楼梯啊，我就呕吐，要走跑出来，很臭，臭得不得了。一年都没回来住过了，我都不敢回来住，就因为这里又臭又蚊子又多。一想到讲到一家人，厝边头尾拢真头疼。我这个房子是出租给这个厂，很多都是这附近的厂打工的人，那过来住了10天8天，就马上要搬走了，看见那个空气不行，太环境卫生太差了。这是几年访视中真的从来没有见过的一种状态，所以志工都很不忍不舍。案主因为很特殊，就是一家三口，那个智力有点障碍，所以不可以正常人一样的生活。摒扫的过程不时传出叫声，就自往那个心里钻哈，这好像有点那个反胃的那个感觉，但是呢，也想着去，我们就是来帮助人家的嘛，对不对？就是因为它有这么高的环境，才需要我们来帮助。摒扫前后天差地别，志工不是远亲，嘛不是近邻，算是实实在在挖客。高兴，高兴啊！好嘢，非常感动，因为你们作为一个外人都来那么关注我们的村民，我们村里现在要忍到他，现在要给一份工作给他，叫他去搞卫生。越来越怎么说呢？感觉到是人可以住的地方了，希望他们更快的、更快的可以过上正常人的生活，居住在正常人可以居住的地方。这是我们的心愿。我想尽我最大的努力，让他们不要像从前一样。我会经常回来看他们。真是生活当中的地界，如今有了反转的可能。加油！加油！加油！台新闻庄严齐海东跟当报道。
美国坎普森林大会主席之间继续前往溪口市发放现地卡，也来带动民众来加入之间。芭比是其中一位，伊照顾两个囡仔，伊搁伫大学修学分，不过伊也够有时间来协助发放，互伊互人个唔那是现地卡，也够有伊真心的拥抱。Learned about the organization 2 weeks ago, but it's had a profound impact on my life. The teachings of this organization is you don't sit at home meditate, you go out in the world and you're active, you're doing it. We do either an intake or distribution. I fill out the paperwork and I tell them we have some funds here for you, and I tell them about Su Chi. That's officially what we do.I'm really here to comfort people. The bathrooms and everything are outside. Until a few nights ago, I was having nightmares. I think everybody is probably going to have post-traumatic stress syndrome from all this, truthfully, because I know I will. She gave me a hug, you know, and told me it's going to turn my face and said, don't worry, everything's going to be okay. We're going to help you. And I was like, that's cool. That's really cool. Dear friends, from the moment that we learn your hardship, our hardship,I could see the inferno coming this way, and it was two doors down, and there were people running up the road with their babies and things. And all those houses were on fire, and the poles were dropping, and the wires were dropping, and they were flying all over, and there was cars behind me burning, and people were getting out and running. Got a lot of consoling, and this lady just gave me some very good advice about using my art, because I've lost all my art and my music and my instruments, and it's been hard for me to reconnect there, and she said I need to do that because it will help my fragmented psyche. Love, just like this organization gives. It's a love thing.You don't teach somebody that, you show.马来西亚组织亚庇联络处举办千人素食节庆宴，为着为位于耿地窑中央病院洗心中心来筹募救济基金，希望予偏乡的室友也会当有良好的医疗品质。马来西亚组织亚庇联络处举办千人宴，为耿地窑洗心中心募集扩建资金。And we hope that this project.Will be completed very soon because we have seen the video that there are so many kidney patients are waiting. 这天用半年的时间筹备，希望启发人人善心帮助善友。感恩的是 KK 亚庇的师兄姐们这样落力，能够可以汇集这么多人的爱心来到这一边，为这些内陆的圣友。这些很需要的圣友来募集这些爱心，来快快把洗正中心建起来。我觉得慈善是每一个人要在做，不只是慈济人，我们有钱的就出钱，有力的就出力。一个是一个大爱啦，我觉得，因为，做这个医院真的是不简单的一个工程，其实对病患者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忙，因为真的我们也知道洗肾中心的确是不足够。了解募款的目的是在提升内容、现有医疗品质。现场卫生以及人民和谐部长宣布拨款50,000令吉响应。祝大家，感恩大家。组织志工也推动十块的力量，鼓励人人发挥爱心，为耿地窑洗肾中心出力，让内陆乡亲买当得到良好的医疗服务。台新闻，金贤美志工马来西亚报道。台北松山区组织之间举办人文体验营，透过着一挂活动，也个环保分类来传达着之间服务的意义。那是学着同理心，也来凝聚老中青三代的情谊。
蓝天白云排起长长的队伍，不断将报纸接力向后边贴起来。加油！来，加油！加油！加油！抢时间，手合腰爱配合，就亲像正在破石连锁针。团福报的比赛爱配合了真好，内面也有不少人是七八十岁老菩萨，同款活力十足。很开心，真的很开心，健康最好。比环保分类，志工嘛展现出因上届熬的部分。铝归铝，铁归铁。几个人认真做回收，连保特瓶的设置拢爱详细经过，看到目标快、详准，和少年人拢真佩服。也很快，然后来跟你自己比较起来。我比较慢。松山区的主题志工经过九年，再度举办人文体验营，希望老朋友、新朋友拢来团成。资深的主题志工李宗龙参加过真侪届国际竞赛，经过当兵和失去后生的疼，就算讲行动不方便，也特别到现场来动路。走路比走路你，走路没法工作，还好，我的家庭的。所有家人都平安，希望能够有机会在社会上做更多的出色的工作。今天的裁判大部分都是邀那些华青来承担，因为让他们有参与感，而不是说因为他们身体的有种种原因，那我们就借着这个机会来邀他出来，来一起来共大家共享盛举的。短短的三分钟，就组成好四排大片道，也够塞轮椅，拄到障碍，有倒一寡美感要注意。运动会结合志工培训，要伫个游戏当中体验人文，嘛要凝聚大家向心力。台生就一直的为你，一直用心。台新闻周怡晨、柯信智台北报道。花博大爱环保科技展览馆设立，受到真侪民众的好评。有民众参观了后，开始在想讲，要用水管啊来减少塑胶的粪扫，也有人打算加骑脚踏车来减碳。大爱环保科技人文馆，亲像是一间宝库。你种的一张树，我一年才给你消耗12年，结果你吃个汉堡就产生这么一堆，对，就来不及啊。我们刚才看到土石流。真侪生活惯习无够环保，会伤害咱的地球。都会排放那个二氧化碳，所以我就是看了，我觉得对我来讲的话，我当下就是会有一个念头，就是说我从现在开始，我要去买一台骑那个单车来骑，或者是说可能去哪里，我就是几乎都是用走路的。来到花博大爱馆，主者志工导览，佮加上亲身的体验，民众开始反省。是不是可以做较侪？最令我惊讶的就是，保特瓶的回收竟然要经过这么多的处理，还要耗费说这么多的能力，自己家里的保温瓶装水，其实就可以不用耗费这么多资源。用心感受生活中来做环保，一点也都无困难。台新闻精神秘志工郑景田、魏玉宪台中报道。上任兴趣介绍的邦桥古行岁末祝贺。朱清学长曾玉婷，伊是分享家己的故事。伊自细汉落一类失明，被霸凌，毋过接触到注册了后，艰苦治好，也感受到志工的温暖。边跑边对我说：“哈哈哈，你这个独眼龙！”然后当下我真的好难过。讲到过去的伤心，曾玉婷一岁时就一类失明，常常去被欺负，家己怨天尤人，一直到接触组织才有改变。参加了青少年服务队，然后看到很多就是比我还要困苦的小朋友，就是他们依然就是很自在的活在世界上。然后我看到慈亲们愿意以一份简单的心，然后就去拥抱那些孩子，因此也就是很鼓励玉婷。上天的挑战无结束，今年九月一场严重的车祸，重伤昏迷一礼拜，抢救了后，伊对人生感觉无同。更加体会到就是要行善行孝，要及时的重要性。感恩尊重生命爱，和敬无尘共福田。是啊，这两句话，我想人人呐、都要。用上在我们的生活中。上人表示，生命有无限的可能，每一个人爱感恩、珍惜、做好事，全球做回来。现在四大步调，大家爱有共同的目标和爱的力量，转动起来。台视新闻黄义杰、李正宽台北报道。
来关心天气，今天这份好天，当半波有淡波啊好，地早暗都有较凉，气温18到21度，只是继续是温暖较热，预计二十半波高温是9到31度，当半波也有28、29度，二十半波因为伫这里、个。即日夜温差大，加上风力较少，透早中南部也有局部辐射物来影响到林建东。所以气象局针对着嘉义县市发布浓雾特报，请大家特别注意空气品质。西半部金门、地表加屏东是感觉是个提醒。另外，离大横、观音加新娘是红色的警示，才尽量减少户外活动。咱来看卖温度计测。受到检举案件，警方仍需要查证才会当执法。不过，常常出现着无有名的检举，找无证人来协处理。交通部修法，自明年元旦开始，所有检举案件拢爱用实名，检举人爱来提供名、身份证，也搁有联络方式。人人拢有行车记录器的年代，检举交通违规易如反掌。根据交通部统计，仅仅去年违规处罚件数高达10000件，其中有275万件是民众检举。当然，不少人以为检举就有奖金，也是反复举报造成困扰。因此，交通部决定为明年1月1日开始，所有的检举将会采实名制。主要就是将现行警察机关他们要求的民众的提供的，把它在法规上面写得更清楚。依法去查核资料的时候呢，就是可以找到真正的当事人，请他正确补正资料好，那也可以避免一些冒名或是匿名检举的一个情形的发生。未来无论是为网络，还是到警察局直接举报，检举人拢必须要提供真实姓名、身份证号码、住址、电话以及其他联络方式。举报才会当成案，必要的时阵会当通知检举人到案说明。不过实名制上路是不是会影响到举报的意愿？怕被那个寻仇啊，对啊。你就不敢？基本上不会吧。如果是真的很讨厌的那种，还是会啦。啊，如果是就是种一般的那种，可能就比较会去懒得检举吧。我觉得实名制可以减少那个检举的腐烂，我们也应该站在啊被检举人的心里。去想一想，我相信你这样搞得太腐烂的结果会造成民怨。实名制实施后，检举人甲被检举人双方的关系对等，一来方便查证，二来嘛避免恶意的检举，和警方会当依照事实开罚。台视文雷亚张瑞佳台北报道。在高速公路，若是有落物件，是非常的危险，甚至拖吊单位、加国道警察，也冒着性命危险去处理。敢若去年，在高速公路散落的物件，就造成着935件的车祸，将近10年，也有15个人因为安尼来死亡。高公局来研究一个草案，清理这些国道散落物的时间，每超过30分钟，就要开罚车主。好好开车伫个国道，目睭一年里铁条、擦板，甚至是阿鲁米楼梯，拢会当落来，直直惊着驾驶朋友。软的水管慢慢的滑落样子啊，然后我们看到的时候，其实都会来不及啊，来不及反应。遇到过，比如说是那个轮胎，就是因可能是爆胎之后那个碎片掉在地上。根据高公局统计，落伫国道的物品第一名是车轮皮。去年就超过7000件，第二、第三是金属和塑胶物品，一年落来总共会发生40000多件。这款状况嘛，拖掉单位足无奈，尤其上惊刷石啊车落土石。一个多小时哦，有时候不止，人家看到它的面积啊，有时候一两个车道，然后有时候我们封死的车道也是不能完全封的，只能算一个车道这样去作业啊。面对这款落地国道的物件，国道警察嘛爱冒着性命危险来处理。
派遣另外一部警车到掉落物的后方实施警戒，把车阵压慢，清空车道，臂力我们前方的那部警车的同仁迅速将掉落物排除。目前高工局严厉国道散落物收费要点的车安，车主必须要自己付钱处理落下的物件，只要一个车道清理的时间超过30分钟，就会罚3000元，上悬会当到12000元。不过除了法治解决，源头也是要回到民众，收费这物件就国道就要多多检查。台新闻林依婷、叶依林台北报道。台南基米病院利用 3D 列印来印出着器官者所捐赠的脏器，和身体一同完整。除了这个功能，护理人员、医师还够想出设计图来印出更加适合着病人，或者是医疗过程当中的护具，甚至做出模型，提供给实习的医护人员来模拟抽取着骨髓液，降低出错的机会。3D 列印变成了医疗护具，有什么款的发挥空间？那这个是可以有针去扣针，让针头掉下去。列印的客人收藏针头，检验后的废弃物好大，以外加上吸汁啊，避免各回器材落出来，减少护理人员受伤机会。中风患者，他们手他可能要这样握的话，我们就会抓一个。原本真普通的管啊，这是符合手办大小的病，加上电光吸汁啊，让需要的人更加便利。另外，过去只敢让依赖护理人员用棉被贴管，协助部分箱内底扎三厘，透过 3D 列印。嘛有好的方法，因为早产的话，他神经发展比较不成熟，然后张力比较低，他只要一打开手后呢，可能就没办法回到原来的位置。那我们用一个环抱像子宫内的环境的话，可以让他可以回到一个在子宫内胎儿的一个姿势的话，这对于小朋友的神经发展以及稳定性的话，相对是提高的。对早产的到老长辈，因为 3D 列印技术的加入，得到医疗以外更加大心的辅助，想要学习的学生，也会当学习。我们先看的是旁边来讲，他这一定错，我觉得错。他说按这边红色的就跑出来了，差太远了，应该在中间嘛哈。器官慢慢列印，我们比较熟悉里面的一些制作之后。我们开始接了我们医院的很多的单位。过去单纯列印出脏器，让器官捐赠者维持身体完整性。以尊重为出发点的研发室，先完跨科别对医师、护理师、临床顶面当地的困难，大家互相讨论。不止人人拢是发明家，嘛提升了医疗品质。台新闻朱一龙、萧红树，台南报道。一位40岁的邓先生出年开餐厅，13岁开始就伫灶卡帮忙，加上家己有食薰，发现来得着肝脏肺癌第3期。医生讲，肺癌是肝脏10大死的第一名，因为佫真歹发现，发现了后拢是中暗期，所以咧，若是一直烧无好，就爱较紧就医检查。每天水油烟小心引起肺癌，邓先生出人经营餐厅，对13岁就开始在厨房帮忙，结果无到40岁检查出肺癌第3期。发现就肝火吐血出来，系然后一直消瘦。除了每天水油烟，伊对高中的时阵就开始食薰，这拢是引起肺癌危险因素。得病了后，体重减20公斤，为着照顾左囝，伊努力抗癌。那个油画哈，它有一点那个会有发挥性，对那个肺部不太好。放弃油画，换做蜡笔画，66岁林女士，嘛是3年前检验出肺腺癌第4期。抗癌的过程辛苦，不过伊讲转变心境最重要。把自己的那个生活作息，就是全部手那个。担子全部放下，然后就是跟着参加那个癌友，的团体。肺癌的5年存活率都不高，如果中晚期，如果有那么高的比例都是在中晚期才发现，真的，我们还是期待治疗药物的成功。或者是早期的发现。肺癌死亡率是癌症第一名，医师提醒，肺癌上容易被人疏忽。如果出现咳嗽超过2礼拜无治好，就要赶紧检查。台视新闻李嘉欣、王昭忠高雄报道。彰化一位阿嬷，伊当年结婚的是真善食，是无得结婚礼服来穿。丰都老人基金会为伊捐帮，安排伊来翕相、行红地毯、坐礼车，和阿嬷感觉真幸福。今天可以一起来圆梦的金花阿
金花阿妈，今仔日是新娘娃，伊穿白色的婚纱，坐伫轮椅面顶，工作人员送伊礼拜会场。阿嬷今年87岁，结婚的记忆已经是60几年前。彼时阵真散食，无穿婚纱，坐着花轿都嫁人啊。但是一直期待有一个美丽婚礼。就叫啊，无啥物，你怎啊穿破头破鞋啊？红道老人基金会请彩妆师帮阿嬷化妆，穿着白纱，搁有婚礼摄影师帮忙翕相，加上台湾经典老车协会。提供这台古董车，给阿嬷做礼车。阿嬷今仔日安尼圆梦的活动有成功无？阿嬷，你画一个成功。阿嬷幸福的笑容，终于圆了伊结婚的梦想。台新闻彰化综合报道。以上就是今仔日早起新闻，总时间交予主播李明君。好，谢谢佩莹，继续来关心国语新闻，我是李明君。先首先来关心国际消息，美国佛罗里达州一架小飞机坠毁在自闭症儿童治疗中心，机上两名乘客丧命，还好儿童全数撤离。警察在现场拉起了封锁线，建筑物严重毁损。意外当时儿童治疗中心内有8名大人和5名孩童及时疏散，只有其中一个人轻伤，受到惊吓的小朋友安排心理治疗，警方还在进一步厘清事故的原因。第24届联合国气候变迁大会在波兰登场，比利时民众游行表达诉求，希望政府采取行动对抗气候变迁。民众走上街头举牌抗议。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历年来最大规模的气候议题游行，多达65000人参加，呼吁政府正视问题，落实巴黎气候协议的目标，把地球均温增加控制在摄氏1.5到2度之间，并强调要广泛使用再生能源，减少碳排放量。这一次气候变迁大会要制定实践巴黎气候协议的规范，让各国减少碳排放能够有具体的成效。而美国先前推出巴黎气候协定，被外界认为是这一次波兰峰会的一大变数。大批警力严阵以待，聚集在波兰卡托维治市，准备迎接来自全球各地前来参加第24届联合国气候变迁大会的各国代表。I sincerely hope.That we'll have a progressive dialogue in Katowice, showing that everyone wants and are committed to really move decisively in the right direction. 这次会议被视为继巴黎气候峰会之后最重要的大会。签署巴黎气候协定的195个联合国成员国将要在波兰的会议上制定规则手册，指导各国减少碳排放，并且检视预期成效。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也在 G20 高峰会上重申，气候变迁已经为全世界带来太多严重的人道危机，改变刻不容缓，现在正是国际社会团结的时候。We need to build in Katowice the momentum that is necessary for an increased ambition to be shown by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namely when on 2020 the commitments made in Paris will be renewed.In order to make sure that we are able to bring the increase of temperature in the world until the end of the century to clearly below 2% and as close as possible to 1.5 degrees and as close as possible to 1.5 degrees. In order to fulfill my solemn duty to protect America and its citizens, the United States will withdraw.From the Paris Climate Accord. 而自从排碳大国美国退出巴黎协议后，各国减碳的成果是否会受到影响，也是这次波兰气候峰会要关注的另一项焦点。Es ist nicht so, dass also jetzt auch in den Vereinigten Staaten einfach die Klimaskeptiker sich durchsetzen. Trump hat bislang einen großen Schaden angerichtet, aber es ist eben doch so, dass jetzt auch Gegenkräfte mobilisiert werden.
波兰气候变迁峰会将在台湾时间周一举办，为期12天的会议将决定未来人类该如何因应更大天灾来袭的重要关键。大爱新闻郑玉璇编译。在联合国气候变迁会议的前夕，欧盟率先公布气候战略计划，确定在2050年之前达到温室气体零排放，成为全球第一个气候综合的经济体。烟囱冒出一阵阵白烟，马路上车辆川流不息。欧洲许多大城市跟巴黎一样，空气污染严重。但是这个状况不会是永远。在联合国气候会议展开前夕，欧盟公布零排碳计划。Europe will be the world's first major economy to go for net zero emissions by 2050. We must acknowledge something, which is that Europe already has the world's more ambitious climate and clean energy policy. 欧盟对抗气候变迁的决心与美国总统川普否认全球暖化将导致经济损失的态度大相径庭。Going climate neutral will deliver what Europeans want most of all: meaningful improvements to their daily lives. Energy-efficient homes will become the norm in a climate-neutral Europe. 欧盟这套计划并没有改变先前承诺在2030年减排40%的目标，但为之后20年定出更多指导方针，包括开发零排碳建筑、智慧型基础建设以及扩大使用再生能源等等。追求碳中和将使欧洲干净能源投资每年增加2000多亿欧元，有助于欧盟经济成长率每年多2个百分点，同时也让地球更美好。大爱新闻李芳编译。以色列警察三度以贿赂的罪名起诉总统纳坦雅胡还有他的妻子。针对纳坦雅胡贪污案，调查人员认为他涉嫌以高额利益交换，要求以色列电信巨擘旗下的新闻网站发布对自己有利的报道，但是纳坦雅胡驳斥这项指控，认为是政敌抹黑逼他下台。为期2天的G20集团峰会落幕，外界最关注的中美贸易战在2个多小时的川习会之后宣告暂时休兵。而另外一个焦点则是华盛顿邮报记者哈绍吉的命案，沙特阿拉伯王储和各国领袖的互动也受到关注。看到沙特阿拉伯王储沙尔曼，俄罗斯总统普廷开心来个击掌，比邻而坐，谈笑风生。两人身后，美国总统川普回避招呼的画面被 CNN 拍下来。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the leader of the free world, the only man who could stand in their way, is weak, weak, weak. Crown Prince of Saudi Arabia is the man behind the vicious murder of Washington Post journalist Jamal Khashoggi.由于哈绍吉一案，集团体峰会拍大合照时，明显看到沙尔曼王储被安排在最边缘位置，遭到冷落。国际上除了关切各国领袖与王储的互动之外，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与川普的川习会也是聚焦所在。两人达成共识，贸易战暂时休兵。原本川普宣布明年将把2000亿美元大陆进口产品的关税调高至25%，暂不实施。而大陆方面也同意采购数量庞大的美国农产品、能源以及工业产品等，双方将在未来90天内敲定细节。此外，这次 G20 联合声明回避目前全球贸易紧张局势，删除贸易保护主义的用语，承认多边贸易体系没有达到目标，并同意支持世贸组织改革。大爱新闻吕芳编译。来看一则温馨的故事。美国宾州匹兹堡的儿童医院有一位2岁女童肝脏有恶性肿瘤，必须换肝。一名陌生的男子知道这个消息后，决定捐肝，当作送给小女孩的耶诞礼物。You look great. Beautiful. I love your bow. 小女童头上绑着蝴蝶结，娇憨的模样让在场的大人们脸上都挂着笑容。但其实2岁的她才刚经历生死关头。Fortunately, she went through 5 rounds of chemo, and the chemotherapy didn't take care of that tumor. So that was her only option to survive was to get a new liver.
小小年纪就面临肝癌威胁，让家属心急如焚。但这时有位陌生男子约瑟夫出现，表示愿意捐肝给小女童。The Lord loves her and the Lord values her, and so I'm going to stand in agreement with that. Oh my gosh, there's like no words to even describe it. Like it's just, it gives you chills just talking about it. That, I mean, that was a huge surgery that he, like I had to look into all the living donor stuff for our own purposes too. So that was a huge surgery that he undertook for a complete stranger. 摆脱了癌症威胁，小女童终于能健康出院，重获新生。小小身体里的肝脏成为她和新的大朋友约瑟夫友谊的纽带。大爱新闻郑玉轩编译。好，再来关心医药消息。长者常见的退化性关节炎，还有运动员阿基里斯腱的断裂，以往的治疗方式只能延缓恶化或是降低疼痛，现在有了新疗法。花莲慈济医学中心把自体脂肪干细胞运用在韧带关节损伤手术，让破损地方恢复，也解决糖尿病患者伤口不容易愈合的问题。无论是用力挥棒，还是在球场上跳跃奔跑，对关节肌腱有高需求的运动员来说，一旦受伤，最担心无法重回场上。你用传统的开伤口去做缝合，它结痂之后可能会更影响它的愈合。一名40多岁排球教练就因为韧带受伤，肌肉无力，即使动手术，2周后却再度复发。其他像是肌肉破裂、老人家常见的退化性关节炎、软骨受损，几乎难以恢复。现在花莲慈济医院率先使用脂肪细胞做进一步辅助治疗。脂肪细胞里面呢，含有丰富的血管。然后它有一些基质，血管基质。那脂肪细胞它旁边还有一个脂肪的干细胞，真正抽出来大概是200cc 左右。以往传统手术伤口虽然会愈合，但容易发炎或让肌肉过紧，延展性降低，将严重影响运动表现。现在从腹部、臀部抽取脂肪细胞，施打在破损位置，就能增加组织的血流及活性，能减少伤口粘连，降低疼痛，也能让肌肉恢复再生能力。采取原本的走的话，它会是结痂，但是导入再生的话呢，它会长出几乎跟原本皮肤一样的，我们说脂肪细胞或是脂肪干细胞，来加速这些地方的再生，而不是强调以前的那种只是做修复而已。原本是人人避之唯恐不及的脂肪，现在成为再生医疗眼中的黄金。医疗技术发展，让更多饱受关节炎之苦的民众找到治疗的新趋势。带新闻周社柯信智台北报道。如果您刷牙不舒服，牙龈流血红肿，可能是牙龈炎。而这个牙龈炎千万不能忽视，因为如果没有控制好的话，可能变成牙周病，严重还可能会掉牙。而预防的方法就是好好清洁牙齿，每半年洗牙一次。拥有一口健康好牙，仰赖平时保养，早晚有刷牙，然后吃东西就是漱漱口，这样大概半年多至一年都会去洗一次牙，这样子而已。让他被做得比较专业，我们是有亲不到的死角啊。照顾口腔健康不容马虎，牙齿可要陪我们过到老。嘛唔知咧，无迄个习惯呐，啊无啷个？60岁的谢女士是特例，她长达30年没看过牙医。啊，若洗出去的时候会酸啊，吼，啊会出老花啊。啊，最重要是早上起的时候第一口非常不舒服，就酸酸到那个会有点像神经抽到我们的脑顶这样子。害怕看牙，加上没好好清洁牙齿，谢女士罹患牙周病，嘴巴飘出的异味让她好尴尬。有口臭啊，跟人家讲话就觉得哦非常不舒服，我出去都爱给他戴口罩。以前我都是只有早上刷，晚上不刷是最糟糕的。什么是牙周病呢？医师说，平常牙龈红肿，刷牙容易流血，有时只是牙龈发炎，很快就能改善。大部分的人呢，你只要没有刷干净，他都会有牙龈炎。那牙龈炎呢，通常是急性的。那慢性的话，你如果经过好好的刷牙控制，它是会恢复的。急性的有可能一两天、两三天，它就会自己恢复，这是有可能的。一旦你都没有在注意，它时间久了就会变牙周病。严重牙周病，牙齿容易松动，甚至整口牙掉光。
你洗完牙，你自己也照正常的方式去刷牙，你的牙龈流血很难改善，牙龈一直都是浮肿的，它就是你没有办法清干净，然后开始你牙齿会有一点摇晃，自己要感觉到是比较难的。预防方法并不难，每半年固定洗牙一次，平时清洁口腔，除了靠牙刷，还能利用牙线、牙尖刷等工具协助彻底清洁。原则上清洁是最重要的，因为牙周病就是靠细菌的累积、牙结石的累积，它只有细菌不见得会有牙周病，一定是很深部的细菌，那很深部的细菌为什么跑不掉，就是牙结石嘛。固定洗牙能预防牙周病，至于有抽烟的民众最好戒烟，抽烟会导致牙周病更严重，骨头破坏更快速。中横公路从古关到德基路段，九一地震后封闭，只让公务单位还有梨山居民通行。从上个月11月16号开始开放20人坐的中型巴士通行，而到梨山可以减少大约2.5小时的车程。不过，古关到梨山这条路，政府把省道降级为便道，安全性受到很大的质疑。我们推出天泽中横路的专题，带您关心。58年前，中横通车，许多人命和悲壮故事，换来了"人定胜天"这句口号。921地震，中横楼长寸断，此时有了"人定不能胜天"的醒思，但在外界压力下，政府还是费时5年，斥资21亿元，打算在2004年7月通车，但提前13天袭台的敏都利台风，让修复工程毁于一旦。社会各界认为说，这个经费这样子投入值不值得？然后这样子修复到底有没有用？峰山市当初其实是大家根据国内外的经验，大概当初提出一个10-20年，让自然生息，能够自然的养回来。接二连三的自然反扑，终于让社会重视道路过度开发的问题。于是从1999年至今，古关到德基的中横路段对外封闭，想要进入梨山的观光客必须绕到合欢山，比原本的中横路程多花4个小时。我们是从阿里山过来的，早上8点出发到这边，下午5点了。从九一之后你来过几次？有这边第一次而已。一般的公务员或者是双薪家庭都一样，他们其实他们你要叫他跑那么远，他们其实意愿不高。2018年11月，政府认为山林土地有了休养生息时间，决定有限制开放中横通车。3、2、1，请冻结。20人坐的中型巴士载满游客，从古关管制站被放行进入。它已经有大概有快20年没有开放了，很多人有点好奇心，会想要再走这条路了。从古关搭中巴到梨山，单趟票价最低60元，其中含300万的意外险，涵盖车祸和落石掉落的天灾。而轮宽较大的大巴和游览车无法行驶中横便道，因为这里原本是单行道的中横下线。这里是台八线44公里处，中横从这里分为上线和下线2条路。不过上线这条路因为在921地震中损坏严重，至今仍未修复。目前开放中巴通行的是下线这条路。中横下线从省道降级为037便道，到现在这个叫做中横的便道。那便道的意思就是政府单位还没有完全有把握它可以当作很安全的道路，无法100%保障行车安全。于是中横便道每天只有3个开放时段，分别是早上7点、
中午12点和下午4点半。车队进入必须由政府单位的三辆车护航，除了最前端的前导车，中巴车辆前后也有中卫车和后卫车护送。因为中横便道它本身地质条件比较多破碎啦，节理发达，而且很多高耸的边坡，所以常常还是会有一些无预警的落石会掉下来。我们有要求这一个客运公司要发放一个防灾的避难的图，让民众知道说，哦，我们沿线总共有14处的这一个避难空间，哦，像是这样的隧道可以让人家来避难。救灾同时，手机通讯相对重要，但昔日网路处处中断。原本的话是在这个13K 以后，大概是没有通讯，因为没有电力。为了强化中横的救灾能力，政府和电信业者合作，在24公里长的中横便道增建了4座基地台，覆盖率超过90%。有做980公升的柴油的这个储备量的不断电的一个发电机，哦，这是一般蓄电池基地台所没有的。万一它这个沿线的电杆被弄断的时候，它第一时间它就会启动这个不断电的设施。通讯不中断，但曾经柔肠寸断的中横真的能变成安全回家的道路吗？在梨山居民殷切期盼下，虽然启航，未来是福是祸还得依靠上天的抉择。以前肠胃不好，3天2头拉肚子，2-3个月打一次点滴。我最好的朋友用他自己的亲身感受劝我吃素，我抱着试试看的态度。经过一段时间，我的肠胃逐渐好转了，7年间几乎不怎么拉肚子了，也没有再打过点滴，连怀孕期间我都在吃素哦，宝宝也很健康。吃素让我身体越来越健康了。美国加州林火灾情惨重，慈济志工持续的关怀，多次前往避难中心发放现纸卡和慰问信，陪伴灾民重建家园。曾经游泳池畔绿意盎然，如今只剩灰烬。这位先生在逃离火场时，连自己的车子都来不及开走，再次回到熟悉的家园却感到陌生。值得庆幸的是，家人都平安。We're alive and safe, and that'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And we'll just have to just pick up and start new. 这是南加州有史以来最严重的林火，财产损失难以估计。慈济志工在避难中心与其他慈善团体合作，提供受灾居民最及时的帮助。除了现纸卡，证言上人的慰问信也让这对墨西哥裔的夫妻有信心重新再开始。Y creo que de aquí en adelante vamos a seguir más fuertes, vamos a seguir ayudando, porque no sé, nunca en nuestra mente pensó que nos pasara y nunca pensamos ayudar a los demás, pero ahora...天灾无常，彼此用关怀来互助，要一同走过低潮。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蔡松谷、王淑珍、高明哲，美国报道。美国加州林火灾情惨重，将近100个人丧命。慈济志工发起了一户一人木心木爱活动，纽约的志工也邀约更多人，尤其是华侨付出心力，投入救灾行列。加州林火蔓延，慈济志工救灾的脚步也如火如荼在进行。纽约地区慈济志工邀约社区华人领袖分享慈济救灾的模式与方法。第二些能够做的就是，当有灾民一出来的时候，他需要的就是三个东西：第一个，一个拥抱，温暖的问候；第二个，问他现在正需要些什么。从立场到政府与民间单位合作的方式一一说明白，也介绍环保回收所做出来的赈灾用品。围上我们的毛巾，这个围巾，你们摸摸看，它的感质感怎么样？很柔软，对不对？上人的这个智慧，以科技能够来接受，用科技的方法来研发出这么多的产品，我自己个人真的很感动。
代为出发，需要更多人来加入，一同扶贫灾难带来的伤害。台湾新闻邱品豪美国报道。教育是社会的希望。马来西亚慈济助学生米沙达尼家境贫苦，从小就能够体会父母的辛劳，主动帮忙做家事，还有照顾弟弟妹妹。他在小六鉴定的考试取得了5科 A 的好成绩，希望将来可以当医生救人。She learned everything and applied in his exam. She's a good girl. Good girl. Whenever we say something, she's the first one to do it for us. 在大家眼中，米莎达尼是个上课认真、做事负责的女孩。今年小六检定考试，她得到了5科 A 的成绩，大家也不意外。My mother always tell when we study in the early morning, we can have a good memory power. So I wake up at 4 o'clock and I study. Saya demam. Saya tak boleh bangun, tak ada mandi, saya tak ada gosok gigi, saya tidur saja. Dia habis tadika balik rumah, dia ambil air, cuci muka, gosok gigi, macam tu buat air sendiri 5 tahun. Dia jaga saya, dia banyak sayangkan saya.懂事又孝顺，5年前开始接受慈济的补助和辅导，他更懂得要感恩。Start from the beginning, all these are quite simple. Thank you a lot for help for my study. I also will help for Zuchi. After I meet a doctor, I also can treat the like Zuchi's poor. They have sick, right? I also can treat them free.人穷志不穷，有大爱陪伴长大，他的未来更是会充满希望。大爱新闻林静兰、林彦君、杨文辉，马来西亚报道。好，焦点回到台湾，慈济科技大学五专护理科的学生到台东太麻里参加仁医会义诊，协助卫教，也散发爱与欢乐。利用寺庙前的空地架起设备，慈济科技大学护理科的学生到台东太麻里协助仁医会的义诊。我们今天带来的服务主要是卫教高血压跟糖尿病，因为在这个部落里或者是社区里有很多的高血压跟糖尿病，所以希望把正确的知识交给这边的民众。我要讲阿嬷好漂亮，怎么讲？没啦，那个阿嬷阿台语怎么讲？我讲你就是讲阿嬷该死呀，阿嬷该死呀。甜言蜜语把阿嬷逗得乐开怀，同学也亲自帮长辈修剪指甲。在太麻里，老年人口大约占了18.3%，义诊除了解决老化的病痛，也让他们心情快乐，身体跟着轻松。其实我很喜欢就是跟老人一起对话，因为他们其实你不用跟他们讲太多，他们就是会跟你讲很多故事。其实我觉得你只要去倾听他们，其实就会很开心了。用心陪伴就是最好的特效药。慈济仁医会从2006年开始在太麻里义诊关怀，持续不断的爱，也让学生从中学会一人一病又一心的精神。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刘梅族涂华光台东报道。心肺复苏术在紧急的时刻可以救命。国立台湾图书馆帮视障朋友安排了 CPR 的课程，不仅自保，也可以救人。那视障朋友的话，对 CPR 的操作方式的话，跟一般民众的话是的确是比较不一样的，让他们了解 CPR 的重要性及 CPR 的操作。那当然，进而一步的话，可以帮助他，万一是他的家人有需要的时候，那当然第一个步骤的话，那当然很提供急速的，能够让他能够迅速的去操作。视障朋友透过触摸急救者胸腔与腹部的起伏，判断呼吸。6位教练透过1对1的指导，让视障朋友都学会了心肺复苏术。
上海芭蕾舞团受邀到德国表演不同版本的《天鹅湖》。新闻之后带您一起来看看，也感谢您收看这节的大爱全球新闻，祝福您平安欢喜，我们再会。